想想呲个牙给他看看。你别这样。来吧。他偷袭！偷袭！偷袭！啊，怎么了？直接来，好，直接来。好贱呐！你想换对手？ You're too late, my girl too late. 你完了，我又完了你。因为他小子手比他长。你说你挑他干嘛？换个战士，直接跳起来给他一巴掌。扇他！扇他！我直接。他这样够不着你，他绝对够不着你。是够不着爸爸？他够不着你，够不着你。摆过去。OK， 走你，往脸上按。快去！脚力不行啊你！他又是这个动作，踢的！我真的没有在搞笑，真的很累啊！反超了，我差一个我就赢了。人生就那一瞬间，人生就那一瞬间。拿脸迎接了，他这样，你看。恭喜雨琦胜出。那我们这一项任务的上半场就已经结束了，接下来你们五位要通过一个小游戏来决出前两名，可以获得查验其他人卡牌的机会。五个人依次大声喊出“跑”这个字，通过发音来吹翻桌上的洋画，成功吹翻画片最多的两人获胜。凯哥先出战。凯哥15张，看起来不太聪明，是不是？跑！晨哥吹翻20张洋画，跑！哦耶！白鹿吹翻6张洋画，好了，来吧，接受惩罚。跑！接下来弟弟挑战。我怎么老觉得你们在后面憋坏了？他等着你张嘴那一瞬间呢。等你张嘴那一瞬间。你还可以吹，你一张都没有翻。28。他又第一了。哎呀。怎么我又第一了呀？不合适吧，我一个飞行嘉宾。真嚣张啊！王鹤棣和晨哥，你们现在来挑选一下你们想要查看的成员是谁，并决定是否交换。我纠结一下，我现在第一个任务就是集齐3张有我的卡片。我还是看凯哥的吧。我的牌很香啊，看来。你有我需要的。看来你要赢了。
下来请晨哥进行查看。目前只有抽齐白鹿或者是弟弟的两个人分别各样的卡，那我看看白鹿的吧。我牌太烂了，说不定有你需要的，你换一个好的给我。好，我把我的黄色弟的和深深的河的两个先给你。